来呢，买东西一定要杀价，越便宜越好。但是注意喽，有一句话你有没有听过？听清楚喽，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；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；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。就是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。杀价没关系，但是对于价钱，你可能要知道很贵、很便宜该怎么讲呢？注意看看我们今天的教学就知道了。赶快去看看怎么讲这几句话，走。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。哎，球儿，这里超多衣服的，你慢慢挑。我跟你讲，很多件都不错哦。对啊。哇，这件衣服懂贵，好贵哦！外面刚刚那边一件才100块，懂便宜，比较便宜耶。哎呦，球儿，他先挂回去。我跟你讲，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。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。因为啊，在外面呢很容易买到假货、假货，而且可能做的一模一样，所以去外面买东西一定要小心一点。对啊，像我以前就常常被黑心商人欺骗，买到黑心货，用就烂掉了。所以买东西一定要小心。像你这种傻傻的，很容易被体贴欺骗。哪有，我很聪明。聪明，好，那你赶快挑。复习时间，很便宜，懂便宜，很贵，懂贵，便宜无好货，好货不便宜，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，便宜莫后波，后波莫便宜，假货、假货要小心。爱生意，欺骗，体偏。行真嘢客家 V&B， 本人睇架，跳下嚟講客家吧。